各位可以看到黑名单筛选，好 ，OK， 他就把资料帮我把它带过来，然后清除就 OK 了，好。但是呢，这边当然会有一些地方可能会感觉卡卡的，什么地方卡卡？因为它其实是录制的，所以你按下这个按钮的时候，它会先切到这边来，然后画面其实还一直更新，所以会有点卡卡的感觉，但不是坏掉，主要是因为什么？你游标移过去，它这个地方会下一个公式，会做一些事情，所以会变成这边画面更新哦，它会有点像卡卡的，那不是坏掉，其实基本上这样，如果你可以点下去，它会自动把资料带过来，就表示是正确的。可是为什么会这样呢 ？OK， 可能也许你可以怎么再做修改了啊，当然这边是可以改的。那做完之后啊，请各位再来做一件事，请你切到剧集或 VBA 都可以，剧集里面呢，你可以看到你刚刚录的东西在哪里呢？在剧集里面的编辑有没有？哎，编辑实际上我前面讲过，这个编辑其实也是把 VBA 叫出来，有没有 ？OK， 所以基本上我们按编辑好了，编辑之后你会发现，它会自动帮我显示出那个 VBA 的位置在这里。OK 哈，我把它稍微缩小一点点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哦，那个录制下来剧集放哪里呢？我前面好像讲过了，如果你熟悉这个经常用的话，它是放在模组里面，有没有？然后会产生一个叫做 sub 黑名单筛，所以其实录制下来剧集啊，它就自动帮你加一个 sub 名称叫做黑名单筛选 ，OK， 然后步骤就在这里，所以哦，请各位后面哈、自行再加上注解。什么叫注解哈、就是你刚刚不是做很多动作，那我们第一个动作是做什么呢？所以啊、记得注解就是单引号开头，一是把什么呢？切换到这个查询名单的工作表，所以什么，什么？你这边自己打一下，比如这边可以打什么？自己打一个你这个切换到查询名单工作表好了 ，OK 好，这样子自己看得懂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工作名单的工作表，再来就什么？再把游标放在什么呢？在第二个点击什么？点不是这个点击哦，点击这个哈、然后 B2 储存格，好，这大概写一下有没有？然后就怎样？因为你点了 B2 储存格之后，有没有点 Select？ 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叫 Sheet 值的工作表 ，Range 指的是范围或者储存格，点 Select 就是被选取嘛哈、然后再来它后面有个 Active， 目前就是那个储存格。它后面的 formula 就是公式，就放什么呢？等于 count 黑名单有没有？所以其实怎么样？这个意思把公式输入进去，然后呢向下填满。所以其实我们讲点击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后面就不每个都打了。比如说你后面就可以写输入公式有没有？然后再什么？第四个就是向下填满有没有？所以其实待会的话，请各位哈。也在自行加上那个注解，至于注解的名称的话、你可以自己改没关系 ，OK， 然后5好，后面的东西自己打，那游标再放在 B1 做什么？做筛选有没有？所以这个筛选其实是 auto filter， 那后面其实有一些参数啦，什么 filter 就哪一栏 ，criteria 一等于一，就把一的留下来，好，然后再做什么呢？再把那个底下这个应该就是复制的，所以在第五第六的话。六的话就是什么？游标放在 A2，Ctrl Shift 向下复制，然后再切回到什么？第七啊，这个也许第七切回到哪里呢？切回到查询结果，然后呢点击 A1， 然后把它贴上。你会发现这个每一个动作、它都有对应的程式，所以以后呢，假如、你有些 VBA 程式不会写的话，其实、或许你也可以用这个方法先录一下，然后呢把你要的部分的功能、把它加进来就可以了。OK， 大概会有这个，你不会写啊。底下的话一样哦，清除部分一样有没有？也是啊，游标第一个啦。清除的话是什么？游标第一个是先放在那个 A1， 然后呢，这个底下就第二的话就是什么 ？Ctrl Shift 向Ctrl Shift 向下吧哈、这个是 Ctrl Shift 向下的结果。然后做什么呢？做清除，清除就这一行清除。好，所以以后如果你不想要录制的话，其实也可以自己写 clear contents 就清楚 ，OK， 好，甚至这边其实可以写一行就好了，只是说如果你录制，大概就录制这样啊，其他1、2、3、4这个后面东西自己补一下，反正呢，我是希望你们至少
知道说你录的东西在哪里，第二个的话呢，也知道自己的录的步骤在哪里，好，步骤自己写一下，每个人都写不一样的东西都没关系，自己写一下哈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还有个地方非常重要，哪里啊？就是说我们刚刚哦在执行的时候嘛，清楚这个部位，在按这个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哦，它会卡卡的，有没有？像这边有画面好像怪怪的，有没有？按下去，这边画面怪怪的，那为什么画面会怪怪的哈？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哈，你按下它之后呢，它这边切过来之后，这边会执行公式，那主要是卡在这里，因为它没有一下子，大概会等个一秒钟吧哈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避免什么，像刚刚那个，就有同学说，老师我可不可以按下去哈，不要这样卡卡的，感觉好像是也没有问题，只是说它会在感官上面会不美观，所以呢，有没有办法可以不要让它什么这样卡卡的，有没有办法让这个程式不卡卡的？其实啊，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就是哦，你可以自己改一些程式，因为如果你不要让它卡卡的话，根据直觉的感觉，就是说第一个，你只要怎么样，在执行程式的时候，画面不要去更新它就好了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画面不更新的话，要怎么去把画面更新关掉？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你要稍微记一下啊。画面如果不更新的话，会用到一个东西叫 application。好，这个 application 指的是什么呢？因为画面要不要更新哈，是由这个物件去管理的。这个 application 指的是什么？其实就 Excel 啦。所以以后啊，在VBA 里面呢，你只要看到 application 指的就 Excel。哎 ，Excel 里面呢，好特别，所以我们现在学的 VBA 有没有？就是什么呢 ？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， 这个 for Application 指的是 Excel 的 Application 哦，所以意思是说哈，我们主要先把 Excel 先叫出来，然后呢按点击它之后，你会发现点之后啊，画面要不要更新哈？里面有一个相关设定，有没有？一只手拿着一个资料表示设定，那画面的话呢，英文叫 Screen， 所以你打一个 S， 哎，这个时候打一个 S， 它就会跳出一个设定叫什么？Screen updating， Screen updating 是什么意思？画面 updating 更新，画面要不要更新？等于后面就有个什么 true 跟 false， 要不要更新？那如果我刚刚会有那个卡卡的话，是要它已经有更新，一直更新，所以才会卡卡。那我只要做一件事，什么？把那画面更新改成什么 ？false 意思就关掉 ，true 就打开。OK， 所以哦，开跟关有没有在？那个 VBA 里面蛮多地方都用同样的方法，如果我不要，那我就把它关掉 ，force 掉就可以了。force 就意思就把它关掉 ，OK。那关掉之后的话呢，意思就是说哈，刚刚那个会卡卡的状态呢，就不会发生了。OK， 我们来试一下这个，你要补这一行哦，看看有没有差别。好，补了这一行哦，补在哪里？补在上面。所以以后如果你 application 不会打的话，很简单，有没有发现上面不是有个 application？所以你把它打在这里，啊，不要加 S， 啊，没有 S，application 点 screen updating 关掉等于 false， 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试一下啊，这样有没有达到我们预期的目标呢？这边清掉，刚刚会卡嘛，现在会不会卡？按下它，你会发现哦，它有没有过去？没有吧，对哈，清楚，再一次，有没有？它这个时候就不卡了。所以其实啊，只要怎么样把画面更新关掉，其实这个就 OK 了。好，所以特别就要，只要在哪里呢？黑名单筛选的程式的第一行，把它关掉。不过我还是建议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把它关掉哈，你以后呢在程式结束的时候，建议是什么？再把它打开，因为如果你不打开的话，将来有些地方要更新，就没有那个动画效果。本来要有动画，结果那个动画效果怎么不见了哈？因为你把它关掉了。所以你就把等于什么？等于 true， 就是程式刚开始的时候把它关掉，然后呢，程式结束的时候呢，再把画面更新打开。这样的话呢，其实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。所以以后哦，如果你遇到类似的状况哦，你就可以用这一招，画面更新关掉，这样它就会跑得很顺畅了。尤其是用录制剧集，常常在切换画面的时候啦，然后画面会一闪一闪，哇，闪得很不舒服。比如从网络上捞很多大量的资料的时候，它页面很多，它会一直闪，一直闪，一直闪。那你也可以怎么样？
把它这个画面更新关掉，啊，它就会呢不会一直闪动，反正做完它就直接把东西放到你要指定的位置上面去就 OK 了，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就完成了，哎，加一下 ，OK， 哦，哎，下来了，清除，哦，所以再把重点回顾一下今天的作业，哦，大概就是把黑名单筛选，请各位就做两个按钮就可以。那这两个按钮怎么产生的？就我们刚刚录制去其所产生。那产生完之后，请你再到那个巨齐或 VBA 里面哈，在自动上面加上注解。那至于注解哈，里面要写什么，请你自己打，每个人都不会没关系，你就打，你打多打少都没关系，你打精简也可以，反正你只要看得懂就可以了哈。啊，再来的话呢，在那个画面更新部分呢，把它关掉，好了，画面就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。啊，今天主要呢，我们的练习题就是黑名单筛选这一题 ，OK， 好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哈。